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慧慧。今天用天线椒给大家分享一个好吃的做法。这个做法已经吃了几十年了，一直都吃不够，而且非常的简单，无技巧，无难度，就算是厨房小白都会做。这个辣椒不管是吃面条还是吃稀饭，都是特别的开胃。下面我们来一起看一下怎么做的吧。首先，我们选择辣椒的时候，选择这种比较嫩一些的青线椒，它的辣度适中。把辣椒给它处理一下，用剪刀把根部剪掉，辣椒蒂不需要剪掉。如果辣椒蒂去掉的话，辣椒存放的时间不长，基本上放两天就会坏掉。如果我们把辣椒蒂留着，那么我们这样做的辣椒最起码能够保存两个月以上。剪好之后放入洗菜篮里，倒入清水，水的量一定要没过辣椒，再用手把辣椒给它清洗一下，把辣椒清洗干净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锅中提前把水烧开，把辣椒倒进锅中，给它焯一下水。辣椒焯水的时间也不用太长，大约需要一分钟左右就可以了。把辣椒煮至表皮有一点发皱并且发软就行了。把辣椒捞出来放到案板上摊平摊均匀，把辣椒表面上的水分晾干，不然的话容易坏。再准备一块去皮的生姜，把它切成厚片，改刀切成粗一点的丝，最后切成生姜粒，切好之后放入盘中备用。准备几粒大蒜，用刀拍扁，切成蒜末，蒜末不要切得特别碎，和姜末放在一起。再准备一个大碗，放入适量的生抽酱油，酱油可以多放一些。再准备一个碗，放入干花椒、八角，来两片香叶。下面我们把辣椒给它切成长段，放入无水无油的锅中，放入一勺食用盐，把辣椒给它抓拌一下，抓拌均匀。把辣椒上面均匀的裹上一层食用盐，大约需要抓拌两分钟，抓拌至像视频这样就可以了。再把辣椒取出来放入碗中，锅中的食用盐倒出来，往锅里放入提前准备好的花椒、八角、香叶，开最小火慢慢的炒，炒出香味儿。大料炒好之后倒入生抽，然后倒入和生抽一样多的清水，综合一下生抽的咸味儿，再放入一把冰糖、一勺蚝油、一丁丁的老抽，开大火把汤汁煮开，并且把冰糖煮化。煮开以后再煮两分钟，充分把各种大料中的香味儿给它煮出来。时间到，我们关火，把料汁放到一边晾凉备用。现在这个料汁已经晾凉了，把它倒入辣椒的碗里，料汁一定要没过青椒，再放入姜末、蒜末，用勺子往下压一下，并且能保证辣椒能全部的进到汤汁里面。盖上一层保鲜膜，密封严实，把碗放到冰箱里面冷藏24个小时，就可以开吃啦。我们这样做的辣椒吃起来真的是特别的开胃又下饭，不管是吃面条还是喝稀饭，来上一颗都是特别的开胃，就算是夹着馒头吃也是非常的不错。我这里冷藏的时间还不够，也就是冷藏了1个小时。如果冷藏一夜，它的颜色会更加的漂亮，颜色不会发黑，吃起来会更加的好吃开胃。如果你也喜欢，就赶紧收藏起来试一下吧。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点击关注转发哟，拜拜。